此刻妈妈没有担心自己，反而却还在担心我。她的手有些凉，我能清楚地感觉到，她只是表面平静，她不想把内心的恐慌传递给我。我是易茂集团董事长，我可以代表集团向各位保证，一定给各位一个好的交代。什么时候来？董事长，易总，你说这常进他也真的是，他真的愿意去傻到当一个替死鬼？利益面前，有几个人能看得清楚呢？跟你估计的一点都没错，易钦东这步棋，还是下到常进这儿来了。那就要看常进，他怎么想了。易总，这怎么回事啊？陈建东在易茂集团的股票交易当中涉嫌内幕交易，由证监会移送到公安机关，由于涉嫌金额过大，最终被判为有期徒刑10年。我不知道易钦东到底承诺了他多少好处，但我知道的是，他进去没有多久，他老婆就跟他离婚了，带着孩子改嫁了。他父亲由于没人照顾，很快就病逝了。10年，对于一个男人来讲，不算长，但也不算短吧。尤其是宝贵的黄金10年。也许出狱后还可以从头再来，但是失去的能用金钱来弥补吗？这件事儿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我相信你内心已经有了判断了。说到底，我不希望你成为下一个陈建东。你已经走到悬崖边上了，应该意识到自身的危险。我只是想提醒你一句，如果你现在不主动做点什么的话，那你很有可能成为下一个被牺牲的陈建东。我们打个赌好不好？赌你会不会成为下一个陈建东？如果会，那对不起，你失去的将不仅仅是10年。如果不是，那恭喜你，至少在易茂集团，我不会成为你的敌人。易总，我想知道，您为什么跟我说这些？因为你的女朋友，她来求我帮你。当然，我也不希望你自送前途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这句话没错吧？哎，等等等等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谁允许你们动我东西了？这是公司人事部让我们来这里收拾东西、整理办公室的。你要是有问题的话，你去问人事部好吧？把那个电脑先拿走。哎，等等等等，别动！我告诉你，这电脑是我的，里面有很多我客户的资料，弄丢了你能负责吗？这个电脑它是公司的财产，不是你个人的。哦，对了，把你那个工作证交出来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在这里所有的权限都被取消了。谁给你的权利这么做？易总同意了吗？他允许你这么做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就是易总指示人事部让我们来做的。你要是有问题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去找易总。
易总，等等，易总，我问你啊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怎么我的办公室和工牌都没有了呀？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对你停止调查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哎，别，您别跟我开玩笑，我不会真的有事吧？你真不知道啊？啊，相关部门都已经介入调查了。检察机关说，在你的账户上发现有100万的不明收入，怀疑那是你收的回扣。不是，这个钱是您发给我的奖金啊！你开什么玩笑啊？我易茂什么时候给你发这种奖金？哎，常姐，这个事儿你可不能往我身上栽啊！不是易总，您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常姐，我把你提拔起来，让你负责整个格兰城的项目，你居然能做出这种事情来？啊，你真的太让我失望了。易总，我看出来了，您这是在让我顶雷啊！您不能出尔反尔，说话不算数啊！你负责的项目出了事，你不负责啊？你告诉我谁负责？可这个事儿不是我一个人干的呀，对不对？建筑材料公司是通过您的介绍才介绍进来的，我只是签个字而已，这怎么能让我一个人负责呢？等会儿，你刚才说是谁签的字？是我签的没错。对啊，你签的字啊，不找签字的人负责，你说找谁负责啊？您之前不是这么说的呀？您说我不会有事的，您说即使我出了事，你也会帮我的。你不能翻脸不认人呐！你别激动啊。你当时收钱的时候，你就应该知道会有这个后果。不过年轻人犯点错误难免的，这个事情你得回去好好想清楚，你该承担的责任，你就得承担。我只是签个字而已，这怎么能让我一个人负责呢？你刚才说是谁签的字？是我签的没错。对呀，你签的字，不找签字的人负责，你说找谁负责？啊？这个录音是常静给我的，这里还有一些跟格兰城相关的资料，有问题的地方我都已经标注出来了，您看一下。不像话，真不像话！听说舅舅最近总是往澳门跑，手气可能不太好，一时情急被居心不良的人钻了空子，也是在所难免的嘛。这个混账东西，老毛病又犯了。大公，您别动气，再伤了身体。当初我就不该把地产从你那儿交给他，现在他出了事，还需要你这边来收拾残局。还好有你在，要不然我得被你舅舅给气死。情况是这样的，幸亏发现的及时，属于早期。您确定是早期吗？这是不是说明我妈妈就有救了？你先不要着急，按照我们目前对乳腺癌的分析，你母亲的这种情况属于早期的2期，肿瘤不大。按照国际上的标准，这种患者5年的存活率应该能达到75%左右。当然了，还要具体看病人的身体状况、病情的发展，很多东西不能100%保证。按照现在对乳腺癌治疗的经验呢，我们争取在5年之内不谈死亡。治疗的方式也有很多选择。我现在建议呢是立刻进行手术治疗，切除以后再看情况，选择综合的治疗方式。你呢，回去想一想怎么跟你母亲说这个情况。我的努力没有白费，从死神手中抢回了黄金时间。你要做好。当年妈妈查出晚期的时候，甚至连手术的机会都没有，只能被动治疗，默默等待离去的那一刻。在
知道自己是癌症晚期后，平日里爱笑、爱闹、爱打趣的妈妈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在最开始阶段，甚至不接受任何治疗，一心想选择放弃。那时候的我还什么都不懂，甚至也选择了逃避来面对这件事。妈，你不要一个人。现在想起来，你出来好不好？我心里还是一阵阵的难受。虽然经历过这一切，可想到这些，我心里还是打鼓。到底要不要告诉妈妈真相？该怎么跟她说呢？喂，喂，嘉诚，晚上约了李叔叔吃饭，你把手上的事情放一放，赶紧过来。带上你的图纸，还有2瓶茅台酒。这次的射击案不是已经通过了吗？为什么还要去接？你怎么总盯着眼前那点事儿啊？李叔叔手里的项目很多的，他要是认可了你，你以后还愁没机会吗？赶紧过来啊！就这样。我在书店的咖啡厅等你。想告诉你，你给我的记忆，像空气如影随形。等我闭上眼睛，你眺望远处的身影，是穿越悲喜勇气。时间都知道。他给的每一个问号，是我们太年少，总要和他赛跑。时间都知道，他给的每一次煎熬，是我以为你不会来了，没想到这么短的时间，竟然发生了这样的事情。爸爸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已经走了，所以从小到大，是我和我妈妈2个人一起生活。
我和妈妈之间，不管谁发生任何事情，都是有商有量，商量着来的。现在妈妈出了问题，一时之间，我突然不知道该找谁去商量这个事儿了。所以，你是想听我的意见吗？你的意见对我很重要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想我应该会全盘如实托出。你是说实话实说？不好意思。其实无论最后阿姨怎么选择，你都要让她知道你是支持她的。当然，前提是让她知道所有治疗的可能性，在可能会发生的事情里面，尽量去帮她理性的做出选择和判断。还要配合好医生，不要留下任何遗憾。而且还要看阿姨是什么样的性格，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跟她沟通。我妈一向都喜欢直截了当。我跟她之间，没有什么事儿是藏着掖着的。除非你可以瞒着阿姨，把这出戏演好了，不让她发现。当然了，这些只是我的预想。事情没有发生在我身上，我也没有设身处地的去经历，所以我不能完全从你的角度出发帮你考虑。不，你说的是对的。其实这个时候，我不应该去感性，而应该是理性的去面对思考。起码，我不能先倒下。你接吧。没关系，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。可以陪我坐一会儿吗？不需要说什么话，就只是这么静静的坐着就好。以前不觉得，现在才知道可贵。你知道吗？也就在几年前，我外婆也被诊断出是癌症晚期。当时我们全家都试图去瞒着她，可没过多久就让她发现了。外公倒是很坦诚，直接告诉她事情的真相。两个70岁的老人很酷，说放弃治疗就放弃治疗了。最后外公带着她开始全世界的各地旅游。那会儿医生说，我外婆大概也就只有半年的时间了。可外婆却奇迹般的跟着外公，一起在外面玩了整整2年。之后很安详，很幸福的离开了。现在回忆起那段时光，记得外婆脸上灿烂的笑容，那应该是她最开心、最幸福的一段时间吧。如果当初真的选择保守治疗，过程痛苦不说，治疗还未必有效果，所以这件事情改变了我很多，对很多事情固有的看法。也许我们在看待问题的时候，都需要换个角度去思考。也许吧。小静。喂，叶嘉诚，你怎么还没到啊？李叔叔都已经到了，你还不接我电话？小静，不好意思，我这边有点事耽搁了。等等，我马上就到，好吗？你有……喂？你快去吧，我没事了。行，那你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再给我打电话吧。相信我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
小江，你怎么才来啊？你知不知道李叔叔早到了，一直在等你？你知道他有多难约，我怎么约到的？你怎么能迟到呢？不好意思，有事耽搁了。什么事比这事更重要啊？这关乎到你的未来。很多事情我们不能只靠我爸爸，我们也得靠自己帮我们铺平道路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没想着靠宋教授。东西呢？什么东西啊？我让你带的设计图纸，还有给李叔叔的礼物。你出来之前我特意叮嘱过的，你不会忘了吧？不好意思，我忘到之前那个地方了。叶嘉诚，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今天约李叔叔就是为了看你的设计图稿，结果你没带。另外，人家愿意来是因为看我爸的面子，你让人家空手回去，你懂不懂事儿啊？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出门的时候真的带了。要不，我现在进去跟李叔叔说一声。行了，你赶紧回去，把东西给我取回来。现在？没必要吧？我可以进去跟李叔叔叙述一下我的设计理念。谁有功夫听你说啊？人家今天愿意来，无外乎就是给我们一个机会，让我们和人家建立一种联系。李叔叔真的是看中你的设计图稿吗？我告诉你，人家看中的是我爸的面子。搞关系我不擅长，如果不想聊设计的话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难道你让我一个人进去啊？这个李叔叔本来就是你想见，不是我想见啊！你什么态度啊？我告诉你，我这是在帮你，不是在求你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我不需要。哎，叶嘉诚！妈，回来了。累吧？还好。来吃苹果。妈，今天医生给我打过电话了，检查结果出来了。没问题吧？妈，我们非常幸运，是早期，医生说是可以治疗的。你别骗我。我都已经咨询过医生了，医生说没有问题，只要是早期都可以治疗，5年内都不会有问题，所以你要相信我，一定要有信心哦。如果是恶性的，我不治。就算是恶性的，也不代表就没有希望。现在乳腺癌都已经不是癌症了，你看，在国际上都已经提出了口号，要把乳腺癌变成慢性疾病，那就说明这个疾病已经在慢慢得到了人类的控制。医生也说了，乳腺癌可怕，但又不可怕，只要你愿意积极治疗，一切都是会有希望的。你别跟我说那么多大道理，我知道这个病很花钱的，我不会成为你的负担。妈，这个方面你不用担心，我都已经问过了。除了手术费有点贵之外，其他的东西都是可以商量的。我不会治疗的。你爸爸就是癌症，这个病又痛苦又花钱。妈，时代不同了，现在医疗技术都已经进步了，我一定会给你找最好的医生，给你安排最好的治疗方案，一定会把你治好。至于钱的方面，你不用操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一个大学生，我马上就要毕业了，我已经成年了，何况你还有医保呢。妈，生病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还没开始治，精神上就首先放弃了。答应我，接受治疗好不好？就算是为了我，妈，我也不想失去你，你也不想失去我，所以我们俩一定要在一起，好好的，好不好？你好，你好，我问一下，化验在什么地方？哦，您身后拐角右手第2间。啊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
放松啊。好久都没有跟你这么朝夕相处了。你去大学读书，妈妈也不能打扰你。现在倒好了，成天在家腻着，我都有点不习惯了。都怪我不好，我对妈妈的关心太少了。没有啊，你的孝心妈妈感受到了。你看谁让我生了这么一个漂亮聪明的女儿啊？你说我是怎么生出来的？哎呀，妈在想，即便我结局不尽如人意，但是我也心满意足了。哎，妈妈，犯规。所以你今天的巧克力限额取消了，说好不许悲观的。我错了，我检讨。看到妈妈承认错误的态度，这样良好，我决定中午请你一顿哇超级大餐。大餐？你哪儿来的钱啊？妈妈，有一种东西叫做奖学金。哎，谁让你的女儿这么优秀？哎呦，我的宝贝。走。老是听我们家俏俏提起你，说你是她最好的闺蜜，对她特别好。我今儿一定得好好谢谢你，替我好好照顾我们家俏俏。我跟俏俏都已经认识4年了，要说感谢，也不该是你谢我呀。啊，对对对，是我说错话了。来，这杯酒我敬你。我不喝酒，不好意思。俏俏，感觉你闺蜜好像对我有点意见。哎，是不是你总背着我说我坏话来着？哪有？师卷特关心我们俩，特怕你欺负我。是吗？别说我的事儿了，谈谈你俩吧。你俩以后想怎么打算呀？一直这么远距离恋爱，应该很辛苦吧？辛苦当然是辛苦了点儿，可谁让我们俩两情相悦呢？不再朝朝暮暮。那对未来有没有什么计划呀？总不能一直这么两地分居吧？我当然听我们家俏俏的了，全听她安排，我当然无条件同意了。俏俏，我今天把话放到这儿，不管咱们俩在不在同一座城市，我对你的感情永远都不会有任何变化。子松，我现在去苏州工作了。你现在在苏州很稳定，我大学刚毕业还是白纸一张，去哪发展都一样。这样就彻底结束咱们俩牛郎织女的遥遥相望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那太好了，你能愿意为我去苏州，我真的特别感动。其实不瞒你说，我之前一直有过这个想法，只不过我怕被你拒绝，而且我也不想让你放弃现在这么稳定的生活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现在跟我去了苏州，就等于放弃了这里的一切。你想想，你的朋友圈、生活圈就都没有了，甚至还有你最好的闺蜜，在苏州你们俩也不能经常见面，到时候你心里肯定会失落。万一那会儿你工作再不顺心的话，我担心你心里的这种落差会影响咱们俩之间的感情，那就太得不偿失了。而且你也知道，我现在的条件也不是特别的好，我担心你跟我过去会吃苦，那样我会愧疚，会心疼的，啊！别总替我着想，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我吃苦不怕。赖俏，你简直笨死了！你还听不出来他不想让你去苏州吗？真是皇上不急太监急，女人恋爱起来呀，就是没头脑。俏俏，其实呢，我一直有一个想法，还没来得及告诉你。我已经劝过我们领导在这边开设分公司，到时候啊，我就申请来这边工作，不管职务是高是低，只要能来，我就无条件同意。还有啊，你别老想着为我改变什么，我是个大男人，要改变也是我为你改变。真的呀？
你真的愿意为了我来这边工作生活啊？我当然愿意了。哎，那要是万一新公司没有开成呢？要是不开的话，我就立马辞职，绝不回头。你真好。哎，今天见完面，你对子松感觉如何啊？是不是放心了？网恋不全是见光死，不靠谱吧？你真的放心把他一个人留在苏州吗？虽然说是要开分公司，可是这公司现在还是没影子的事儿，谁知道他到底要在苏州留多久啊？师姐，亏你叫时间，一点耐心都没有。幸福会来的那么容易吗？等待也是种幸福，你懂吗？不懂，你懂。哎呀，幸亏我昨天投了简历，过2天易贸就应该安排我去面试了。你跟我一起去吧，反正简历都已经投了，万一都面上了，我俩在一起工作还互相有个照应，这不很好吗？我才不去易贸呢，我对那儿不感兴趣。易贸你都没兴趣啊？那你对什么有兴趣啊？只要不是易贸，其他都可以啊。当然了，必须得是薪水好的地方。虽然我妈的手术费呢，现在按照家里的存款来说是够用了，可是后面一系列的费用我还是需要准备起来的。所以幸亏那几家大的公司我都已经投了简历，薪水都不错，现在就等他们的消息了。姐，虽然我没有什么钱，但多少都可以凑点儿。你要是跟我见外，我对你不客气啊。好啊，先拿100过来。啊？嗯。你还在等什么？我都已经站在你面前了，你还要让我怎么样？你要我干嘛？道歉啊！如果你现在跟我道歉，我就原谅你。如果我不道歉呢？不是，你不会认为是我错了吧？你知不知道那天我为了解释你没到，我脑袋都快转死机了。我光道歉就跟别人说了多少遍，腰都快弯折了。你要知道我在我们家什么时候受过这样的气，什么时候看过别人的脸色啊？那天我的确不应该一走了之，我应该进去跟他们解释一下，不应该留你一个人去面对。你终于想通了，我就知道你绝对不会是一个朽木不可雕也的人。我想通了，我不喜欢你做事情的方法。更准确的说，我不适合，我没有办法按照你给我规定好了的人生轨迹去进行。这不是我的性格，也不是我的生存之道。我希望别人关注我是因为我的设计，而不是因为我会去搞人际关系，也不是因为我和你的关系，更不是因为你父亲的地位。哎，嘉诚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人说什么闲话了？没有。这是我个人想法。嘉诚，我知道你自尊心很强，这也是我最为欣赏你的地方。但是在这件事情上，你真的想多了。你现在那么出色，是因为你真的很有才华。但就算再有才华，那也需要好的机会，需要好的伯乐去发现。好上加好的事情，别人求都求不来呢，你怎么还矫情起来了？
不是矫情，我是希望能够用自己的方式去生活、去工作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以后不勉强你了，行吧？那天我不应该跟你发脾气，你别生气了。这事儿，不然就算我们一人一半错，好不好？嘉诚，别送了，嘉诚。那我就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，亲爱的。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上次你落了东西在咖啡馆，我本来是想快递给你，但担心这是贵重物品，所以就想还是亲自送过来比较安全。不好意思，这些东西应该我自己去取的，麻烦你专门跑一趟。刚刚看到宋师姐上去找你，所以就没好意思去打扰你们。你在这里一直等到现在。其实，这些东西你完全就可以放到楼梯口的，不必。对了，你妈妈最近怎么样？已经住院了，她过几天就要进行手术了。那次跟你聊完之后，我就决定跟她坦白一切。所幸的是，她的反应并没有太激烈。那就好。如果还有什么我能帮忙的，你随时打给我。其实最近我正在找工作，所以师姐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上次我跟师哥遇到，他落下了东西，所以我给他送过来。你们俩怎么会遇到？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上次的那个。易嘉诚，你上次迟到就是为了见他呀？当樱花落地